这个是我买的樱花抹茶大福，刚刚吃了一口，很好吃的。十月妈妈给你一个。绝了。妈妈，好吃不？好吃啊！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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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爸，妈，不是，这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今天这个慕斯我太喜欢了，真的好漂亮啊！先吃中间这个吧。哎呦，用勺。刚发现没有带麦。这个应该也可以吃。哇，上面还有小的小爱心，哇，拉丝。天哪，我最爱的抹茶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这个是巧克力慕斯，里边是淋面的，祖传大小安排。哇，冰淇淋慕斯，红走嘞，这下我可以安静的吃点东西了。很冰，它有点像那种冰淇淋的感觉。好冰啊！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这个是我买的那个叫人鱼珠光糖，尝一下啊。里边是这样的。啊，味道不太一样，吃起来有点像那个口香糖的那种口感，特别有嚼劲。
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樱花千层，我还是头一次吃。先吃一块这个应该是奥利奥吧？哎，好吃，动物奶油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八拼千层，老规矩啊，咱们先吃绿。刚刚我脱了个膜，哎，这个不好弄啊，来了，掉了一块儿。好吃。妈呀，这也化了。这个是那个叫什么蜜桃乌龙啊什么的，想不起来词儿了。巧克力的，超赞。最后2块了。这个好像是一股那种花香味儿，说不出来。这个没有像果冻一样的。黑芝麻。
太好吃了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